有一个底线一个。底线呢？我操！出枪！走。右边中间都断，右边。走。推出来，推出来。下盾哦。来打盾那一个。那个 RG 不错，他切枪姿势蛮好的。刚斜对角2个。都挂了吗？挂了。差不多了吧？有没有怎么样？没事。手指啊？没事。还好。手枪嘛，应该是手枪。我想说他没看到我打掉他，然后我想说，喂，你还在对枪？我刚才在压你们的盾兵啊。对啊，因为我想说他撑着，我想说从外面绕。其实我打他的时候我吓到，因为我没想到那边还有一个。你说看到他吗？你呀，我在看斜对角。啊，出口2个。所以你是从他死角出现的，他没看到你。右侧，哦，看到他来不及。但我手枪打到没弹了，我不能再进去卢比哦，没弹啊。over。好吧。他们有几个短枪已经没子弹了，可以压制了。可以压制到从外面压制哦。可以进 CQB， 然后从 CQB 里面出枪，因为他们应该是从外面。确定他们没有弹匣吗？没有。他们刚才已经说他们没子弹了。
然后他们不进 CQB， 一两个啦，所以大部分还是有小枪。还是我们故意偷偷离开了，然后让里面人继续等。让面在那边绕圈圈，像仓鼠一样。他们一直想说奇怪怎么不喊 ready 呢？然后其实我们这边全部消失了。我们那边看他们绕，像仓鼠一样。奇怪，怎么绕完一圈啊人呢？对，都在不是要交换边吗？对，然后绕完都是自己人。那个柜，他们走进柜子里找不到人。对吧？放好边了吗？我们要集中火力哦。集中火力哪里？走一个地方集中火力哦。我要拿盾牌兵。要走哪里？看你们。还是干脆守着？守着你会被盾兵压制啊！好吧，那跟他们走吧。挣钱吗？应该是挣钱吧，听起来是。这缺口蛮大的，小心。
动哦。好，打掉。中。那再换弹，靠背。你前面几个？2个。2个。哦。我被绕过，我被绕了。我也被绕啊，后面有一个。帅哥，手没事吧？啊，手没事吧？是啊，没带手套。我那把枪原厂，我没改过，我刚拿掉，我自己没带手套，我带手套。你捡不到我的手榴弹。我是打你背，没事，这边而已，这边而已。OK， 我刚瞄这个，还好，快点。你听到声音了？没有，我刚在外面可以对射啊。啊，那是你啊？啊！击爆我的弹夹。我也是听到声音绕过来的。哦，太快了，是不是？你是在那个木栈把那个切角嘛？对啊，中间。然后你是绕侧面绕进来啊？那边绕过来，直接绕过来。干很快呢。它有就是短的 MP 它专用的这个啊，对，那个很帅。双音的那个布，一个布。我有一只彩的双音。shotgun 吗？对啊。酷哦。30发的吗？45发跟90发。34，应该还有一场吧。我看你切左手很顺哎，你有练过？其实这个在家就可以练啦。你如果平常是右手，你过去的话你就直接步枪，你步枪切左手，看你切左手很顺。每个人切法不一样啊，因为有的人习惯这样子，可是这样切的话你就会拉脖子啊。我自己切的话，我习惯拿下来就直接这样。对。所以他切就很好切，他要换的时候就收回来，拔小枪就好了。你是直接这样移过来吗？直接移枪移过来。对啊，你拿掉之后，它就绕在脖子上嘛。嗯。脖子上的话，就是长度无所谓啦，就直接移过来。所以你行进间的话，你可以这样子直接移枪。对啊，我如果在右边，我行进间我要回来，我就直接这样拉过来，然后就切过来就好了。每个人习惯不一样，看他。盾兵哦，盾兵。走，走另外一边啊，走旁边。坐好。哇！没见过。哇！正好的先退哦，退出去哦。正好。然后走了吗？走了好了。不行。冲！
对，坐了坐了。sorry。没事没事没事。坐坐。没有，你们有人要过来，有人要过来。快点。OK。好，我们。互换，我跟他互换了。正往经过。坐啊。正往。哎，有打到你吗？有。撞。有一个火力压制。哦。着了吧，着手了。对啊。
没事没事。干你好自己打自己。你自己怎么打自己？太厉害了！我刚这样打，你是这样子我刚想到，我以为我也是打，你知道吗？然后我想干自己来，我想收回来，就变开了一枪，干打到眼了，你知道吗？干！你这样子出香了。我是这样出来，这样我出到一半，我看到黑色，我也是查，所以我要收回来，不然就回发，你知道吗？左手来不及收了。我枪是对着我啊，虽然你没开枪，但是我没有办法再反击，因为这个状态一定是我阵亡啊！干，伤敌零治水1000啊！我操！食指已经来不及收了，还好有手套啊。收工。你是台中吗？对啊，你也是吧？对啊。台中玩家比较多。也有一些是从外县市来专程来玩的。嗯。